不是去要求我这一次一定要放对，有3次是正确的，7次是错的。 这都没有关系。这句话说的语重心长，因为这次台风北北基风雨比预期小，柯文哲脱口说出台风假多放了。如果没有在哪里，就是你预报错，那事实上这是跟现实是脱节的，因为现实就是会有误差在里面。要柯文哲不要放错假就怪预报失准，毕竟宁可多放，也不要出现这种状况。 前年海棠台风侵袭台湾，台南到处淹水，但原本市府说不放假，直到当天清晨5点见状况不对，才赶紧宣布放台风假。去年玛利亚台风，台北市宣布下午4点才停班停课，造成交通拥挤，引发民怨。但才过1年，柯文哲似乎就完全忘了当时被骂翻，况且他还上过课，受过训练。听过课的时候，我感觉到他应该是蛮了解的，可能他忘了吧，忘了他在急诊室也是。 都是做这些，不可能判断每次都对。当首长的风险管理概念少不得，但现在放台风假却变成像赌博，赌对了还会让首长被拱上神坛，对不对？这个观念都不对。播放了这个是一种损失，你可以事后要求补班补课，他一提就被骂扁了，被骂惨了。 所以他们也不敢。说来说去还是选票考量，但柯文哲一句台风假多放了，反而让外界认为做决策的人怎么现在把责任推得一干二净。30号大风周刊台北报道。